检察官呢、哦，这个压人起供，那是柯文哲这件案件，他没有告知你犯了什么罪。哦，你有抓到他的金流贪污的话，你就抓他，但是你抓你找不到啊，你这样还是给人家压人起供，对不对？啊、嗯，那最不可取的就是你知道吗？1500万 USB， 哎，到处这个证据满天飞啊，哎，这是我觉得这很不应该的，不是侦查不公开吗？为什么某些媒体会知道，然后呢，其他的媒体就顺着讲，就花了，就大家一起打，这个、就跟打你一样，最后变成真正杀人呢、欸？柯P到底有没有犯罪？我不知有没有贪污，我不知道啦。可是只要这个程序正义没有保障的时候，我们真的是要声援啊、他的这个啊、被违法羁押的这个押人起供，这个违反人权的事实。对，请注意啊，这些警察哈、哦、是不应该随便乱抓人的。他们抓你哦，要搞清楚状况。不过我现在也要呼吁哈，我们国家一定要针对这些违法羁押人取供的这些警察或者是检察官哈，要订立一个法则。对，因为他们是要先有证据啊，然后有确实95%的确信，才可以把你当成嫌疑犯。结果他把你押了以后，他快速的可以。从你嘴巴里面啊讲到他可以提告你的，让他可以有抓你的业绩哦，哎，你如果真的被告成功，他搞不好，我记得他应该是有业绩的。一直认为说这种违法取供，对于已经知道的法律很，我检察官跟法官也差不多嘛，他们读的法律也都应该是读得很透彻才对。可是当他们不作为，或者是他任由警察去违法作为，是不是要连带负责任？这个我们国家是应该修一个法来保障我们公民的权益。熊青啊，你在路上碰到警察，他莫名其妙要抓你，标准的 SOP 听好，第一，你要跟警察问，我到底犯了什么罪？第二，要求哈保留证据。调查有利证据，调查有利证据，对，你也要保留证据，哎，哦，相互保留证据就对了，对，哦啊，第三可能不给你哦，第三哦、我可不可以叫我的律师或是我的家人来？是，还很重要的哦，保持缄默权，不然的话哈、哦，他陷你于不义，哎，押人取供，我刚刚跟你讲，就有可能要诱导。他押你到西门町派出所，就是准备要押人去诱导一些证词哦，对，叫你做笔录，事实上这些笔录呢，可能都是啊对你不利的，变成有效证据、哦、你自己可哎自己不利的有效证据哦，哎哎，所以到警察局哈、哦，或者是在检侦查庭的时候，保持缄默，不能够乱讲，保持缄默，不会讲啊、哦，你要保持缄默，或者等你律师来。哎哦，等你的律师或等你的家人来。哎，因为看打仗的时候是看不见不打，你看不到证据，不要随便回答。警察在甲乙双方必须要保持中立。对，不能一下子就马上归队跟中选会在一起，就一起干着当事人，是受害人。所以我说，我们台湾的警察是没有那种，我不晓得这是法学的训练还是警察的训练，告诉他。还是他读了以后，就是用权力压你。来来来，法律全忘了。我们现在的法律、啊、叫做无罪推定、啊、刑事诉讼法第154条，就是被告未经审判证明有罪确定的时候、啊、没有证据就不能认定犯罪。啊、所以不可以，警察就不可以随便乱压人。对，我觉得啦，咱大家乡亲哈。都会有碰到警察当场要逮捕你啦、啊，这个很重要。第一、哦、你要问警察我犯了什么罪？是。第二怎么样？就是可以保持缄默。哎，我对啊，然后第三保留证据，第四我要找我的律师。对，这四个很重要、哦、甚至他真的要把你逮捕的时候，他要去，要给你拘票。对，他要向。
合法检察官要跟检察官或者是法官申请机票，对，他不可以随便乱抓人的。对，如果你被羁押哈，那这个羁押之前，他们的 SOP 就是你这个被告的嫌疑犯应该被告知下列的事项：你犯了什么法？对，你的罪名是什么？好，你有权保持缄默。哎，对，还有呢？可以请，你可以请律师啊、哦，然后再来就是调查有利的证据。嗯，对，我到了侦查庭，我就回复他的问题。哇，那他写什么？我如果没看到，我如果写对我不利的，我看不懂的话，有可能他就违法取供，就变成事实咯。嘿，嗯，对不对？哦，那所以你想想看，违法取供有很可能哦，除了违反人权以外。有可能会被伪造或诱导证词哦，对你就不利了、哦嗯，就很难后续他起诉你以后，哎、欸，就这是你自己生呢，你这是你自己讲的、啊、自己讲的哦，哦对，对不对？所以我一直跟很多观众朋友讲，当你碰到这种状况的时候，你看不见不打，就是不要回答，没有证据你看不到他为什么，你就不要答，这叫缄默权。嗯，保持缄默权是很重要的哦。嗯，对，所以、欸、所以你想想看，这种违法取供、非法羁押，就是违反很重要的人权呢、啊。嗯，哎、欸，我们国家是不是要保障人权的国家？乡亲呐，哎、欸，我们是人权呢、啊。哎，乡亲呐，警察抓人哈、哦。有标准的 SOP 呢，不是看你不爽就他妈、哎、你是犯了那强盗突围罪，当场现场现行犯抓起来，哎，不是这样子的，对不对？是，那你像非法羁押，万一我完全都不懂法律，我公公，我抓起一问什么，我答什么？啊，你是啊你，哎，当然坐实了哦。我告诉你哦，各位观众朋友，你要知道，警察押你进去哈、哦，你想要表达你的清白。就开始他说什么啊你就打什么。嗯，我告诉你，他违法的时候我什么都不想打，我看证据。嗯，哎、欸、不然不小心哎、欸、警察他自己犯罪，他会不会在笔录上又跟你造假？他一造假，你到了法院之后，哇，越描越黑，要怎么打，要怎么方案都很困难。在哈、哦、逮捕这个柯文哲的过程哈、哦，他是非法羁押过程，程序正义的问题，对，押人起供，啊，你都讲挂问题啦，押人起供啊，这个柯P被抓到牢里面，到底合法或不合法的问题，投票当天哈、哦，是我被不是请哦，他是拖我哈、哦，不是拖，是野猪台，好。他是违反刑事诉讼法第95条要告知的那几项、哦、那他都没有做，包含我有请律师的权利、哦、我们主席都已经是律师，我还在跟律师通话，连我跟律师通话就把你野猪台权利都没有，就把我立刻先下手为强。哎，这就是非法羁押了。是啊，七八个警察，哎，我们一个小投票所七八个警察在场，哎，事实上你是安静的，他们是喧哗的，强凌弱，众暴寡的，对不对？对呀、啊，照理说，当我发现这中选会有违法的可能性的时候，我如果是警察，我要保持中立，维护国家的体制。可是那天呢，警察二话不说就站在中选会那边，就开始对你强凌弱、众暴寡、野猪台，对不对？对，八一路，国立台湾大学。美国密苏里大学的博士，他一个人静站，安静的站在后门，招谁惹谁啊？他有没有喧哗吵闹影响选举？没有啊。事实上呢，喧哗吵闹影响选举的呢，就是那七八个警察，对不对？哎，乡亲啊，大家平安，大家平安，我是曾淼红张教授哈，电机博士啦，哦，今天咱个请到李慧熙李博士来。李博士，跟咱乡亲请安一下。嘿、hey, ，大家好，我每次跟曾博士讲说，是让我们这是双频道，嘿、hey, ，所以我也是跟我的观众朋友，还有你这边频道的观众朋友，
问好哈。那我们每一次来上节目哈，不是只有你邀请我，事实上我也邀请你啊，因为我们大家同时都关心到我们现在社会最热的这些议题啊，叫做你昨天上了一个节目叫做《鸭人取供》。鸭人取供，你就讲挂问题啦，鸭人取供啊。是啊，现在大家都在讲这个柯P被抓到牢里面，到底合法或不合法的问题。我前天礼拜天晚上我也去拍了，这个小草现场，他们说万人集结，但有反对者就是说啊，没有一万人呐、啊。可是我觉得那都不是重点，多少人去参加都不是重点。即便只有一个人，那柯P确实是违法的，被羁押的话，你讲柯P违法还是柯P被违法羁押？你讲清楚哎。违法羁押，因为我们一直在讲羁押的事情，所以我强调啊，不是在于他最后是不是有图利罪的问题，而是在于这过程合法或不合法。你知道吗？我今天我弟弟从香港回来，我跟他碰面呢、啊，他就提到我选举期间。我上了香港的电视媒体耶，所以他知道我被警察羁押的事情啊，所以我就在想说，你好像也对羁押取供这个议题是感兴趣，所以我们就好好来谈一下这个羁押取供到底出现什么样的问题。好，来，现在哈。李慧熙的意见，李博士的意见，他是认为哈，在哈逮捕这个柯文哲的过程哈，他是非法羁押过程程序正义，程序正义的问题，对啊，其实我自己是有感而发了。你记不记得投票当天哈，是我被不是请哦，他是拖我哈。不是拖，是野猪台。好，不管是任何一种方式，我们前面已经讲过了，它是违反刑事诉讼法第95条要告知的那几项，那他都没有做，包含我有请律师的权利，我们主席都已经是律师，我还在跟律师通话，连我跟律师通话就把你野猪台权利都没有，就把我立刻先下手为强。这就是非法羁押了。是啊，所以我就在想说，我们这个警察呢，碰到大家对于中选会在质疑的时候，那个角色要立刻转换。你知道怎么转换？今天他觉得是这个，如果中选会认为我是违反30公尺以内，对不对？影响到别人投票，你有没有清华？那我是违法。你有没有喧哗？你在现场有没有喧哗？你现在是一个人讲话喧哗，还是十嘴到花生？七八个警察，我们一个小投票所，七八个警察在场，事实上你是安静的，他们是喧哗的，强凌弱，众暴寡的，对不对？对呀、啊，然后他照理说，当我发现这个中选会有违法的可能性的时候，我如果是警察，我要保持中立，维护国家的体制。可是那天呢，警察二话不说就站在中选会那边，就开始对你强凌弱、众暴寡、野猪台，对不对？对。但是呢，但是最可恶的是什么？你知道我这几天呢、啊，我就在分析我，因为我要交作业，对不对？我要交给法院的这些证据片，影片的分析的结果。我又再看了一遍，每一次看，我每次生气，生气的那一点是什么？你知道，这整个看到后面，我如果是现行犯，他第一时间就可以把我用这个选罢法第108条，立刻就是按照刑事诉讼法第95条，告知我罪名啊、哦，可以请律师啊、哦，等等的等等的这些，警察应该告知一个嫌疑犯的这些 SOP 的流程，就他没做，没做，就野猪台，不是他野猪台，那已经都发生了。他最后我到了这个西门町派出所侦讯室的时候，我一直问他我犯了什么罪名，结果他后来说
你犯了108条。哎，我到了侦讯室才告诉我犯了108条，这不是要羁押取供，不然是什么呢？你第一时间就可以告诉人家，对不对？为什么要压人家，对不对？啊，我如果真的觉得我就是这样子犯罪，我有影响到别人投票，我当然乖乖跟你走啊。你有没有影响到别人投票？我在后门旁边没有投票的人，我怎么会影响到别人投票呢？你看后来检察官不起诉处分啊，这个你那天有在场，你有听到吧？哎，那警方先下手为强，我不晓得是警方还是中选会先告我，哎，那他们先下手为强，然后确实啊，他们找不到我有影响到别人投票的证据啊。其实哈，我看到那刑报法里面哈，嗯，30公尺之内不得影响。先闹先滑哈，影响人家的选举。我请甲咱乡亲讲者，北一女，国立台湾大学、美国密苏里大学的博士，他一个人进站，安静的站在后门，招谁惹谁呀？他有没有先滑吵闹影响选举？没有。啊，事实上呢，先滑吵闹影响选举的呢，就是那七八个警察，对不对？哎，我们当然不要讲，我每次都跟你讲哈，碰到一些问题，你不要去讲我们学经历背景，因为在现场发生纷争的时候，大家通通是要看身份，警察到底是什么样的身份，中选会什么身份，我是什么身份。今天我是一个善良的公民，我发现中选会应该公立，就是说应该制作一个合法的票箱。哦，按照 SOP 的流程来让人家去投票，我发现问题，那他们应该是很感谢我，哎，因为我们百姓发现问题，中选会有进步的空间，那警察也应该帮助中选会，让这个百姓的这个意见可以上达天听嘛，没有，就完全没有，这显示他害怕了，他们在怕什么？到怕什底在么？怕什么？到底在正在干坏事？所以说被你当场发现呢？你还没有讲出原委，他们就吓到先把你野猪抬，然后呢扣你黑帽子，戴你红帽子，让你在国际上出名，你是出了名的坏蛋，赖在地上不走。我告诉你，他出了名的部分不是只有在现场而已哦，哎，而是这个影片会流到全世界。连你弟弟在香港都知道这个消息。这个就是我告诉你，违法取供一个很大的、很严重的问题，因为在羁押的时候，是否就是说我有十足的犯罪证据，对不对？那十足的犯罪证据要由谁来认定？实质的犯罪证据。对呀，我要有犯罪证据，警察可不可以认定？中选会可不可以认定？结果呢？警察马上归队，跟中选会站在同一队。是啊，检察官、法官有没有给予拘票？就开始抓人就开始抓人了，了。你是不那是不嘛？可。现行犯，你拿那个报纸上面有你喝酒啦，你拿着他的凶器啊，当场在那边示威，那个要当场现场逮捕，你是不是干这个事我没有啊，我啊？上次我们不是讲过我手机是犯罪证据吗？啊啊！我现场拿着手机在跟赵静讲话，甚至我有打电话给你啊，他拿，还有我的这个竞选团队啊，我那手机是犯罪证据吗？你拿着手机在叫律师来，结果呢，说你是犯罪的证据，很欢迎我因叫为律师正来啊，常的 SOP 是要可以叫律师啊，对不对？所以你想想看，这种违法取供、非法羁押。就是违反很重要的人权呢、啊，我们国家是不是要保障人权的国家？熊亲呐，哎，我正们有常。人权呢、啊。乡亲啊，警察抓人有标准的 SOP 呢，不是看你不爽就他妈，你是犯了那强盗突围罪，当场现场现行犯抓起来，不是这样子的，对不对？是，那你像非法羁押，万一我完全都不懂法律，我公公，我抓去一问下面我。啊，打什么？啊，你你是阿想玲。看？当然坐实了哦。我告诉你哦，各位观众朋友，你要知道，警察要你进去哈、哦，你想要表达你的清白啊、哦，就开始他说什么啊，你就答什么。我告诉你，他违法的时候，我什么都不想答。我看证据，
不然不小心，警察他自己犯罪，他会不会在笔录上又跟你造假？他一造假，你到了法院之后，哇，越描越黑，要怎么打，要怎么翻案都很困难。对，还是哈，等我的律师来再讲。是，甚至我早就知道了，他们要这样干，我就跟张静讲说，我们一定要保持缄默，非保持缄默不可，看你用什么证据来起诉我再说。结果呢，你知道我下了一个高招，你知道吗？什么高招？请讲。这各位观众朋友要学一下哦，因为我现在质疑中选会票箱的问题啊。好，那我就请你检察官保全历年来的票箱从这个绿党执政之前到现在，票箱长得是不是就是现在纸箱开有洞口的那个样子？这是不是高招？啊，结果嘞，结他们果都没有保存。可能为了不保全就放了我，对不对？啊，就说好，你警察中选会没有足够我去干扰人家投票、影响人家投票的证据，就把我不起诉处分。所以你看，我这次就是高招。如果好。我到了侦查庭，我就回复他的问题，哇，那他写什么？我如果没看到，我如果写对我不利的，我看不懂的话，有可能他就违法取供就变成事实喽，对不对？哦，那所以你想想看，违法取供有很可能，除了违反人权以外，有可能会被伪造或诱导证词哦，对你就不利了哦。就很难后续他起诉你以后，就这是很你难自翻己，身呢，你这是自你己讲的啊，自己讲的哦，对不对。对？所以我一直跟很多观众朋友讲，当你碰到这种状况的时候，你看不见不打，就是不要回答，没有证据你看不到他问什么，你就不要答，这叫缄默权，保持缄默权是很重要的哦。对，所以大家拢爱学法律啦，不要说你不懂请啦，注意哦，警察哦，在做现场羁押的时候呢，他们有一个标准的 SOP 啊，你能不能跟乡亲哦，简单讲一下？因为我们刚刚已经讲了很多了，我们之前的影片就有讲到刑事诉讼法，好像是第95条嘛，是不是？就是说，如果你被羁押那这个羁押之前，他们的 SOP 就是你这个被告的嫌疑犯应该被告知下列的事项，你犯了什么法？对，你的罪名是什么？你有权，保持缄默，对，还有呢，可以你请，可以请律师然后再来就是调查有利的证据，对不对？那我调查有利的证据，我就是好，那你票箱，过去的票箱是长怎样？那你现在这个票箱长成这样，在我一般的认知里面，你必须要知道这个投开票所，是哪一个投开票所？那你不盖骑缝章，那你那个叫什么？封条取下来之后，跟那个选票箱就脱离了。那他可不可以从里面搬出来一个盖好那个选票的那个票箱呢？你不知道啊，你不知道开的那个票到底是不是百姓盖好章放进去的，看不出来啊，没有办法特定，你知道这个特定的意思是在这里，对。好，我讲吼，我其实吼，我觉得啦，咱大家乡亲吼，都会有碰到警察当场要逮捕你啦。嘿，这个很重要。第一吼，你要问警察我犯了什么罪。是，第二怎么样？就是可以保持缄默。我对啊，然后第三保留证据，第四我要找我的律师。对，这四个很重要。甚至他真的要把你逮捕的时候，他要去，要给你拘票。对，他要向合法的检程察官序，要跟检察官或者是法官。申请机票，对，他不可以随便乱抓人的。对，就是我们每一个百姓一定要很确认，就是我们现在的法律叫做无罪推定，刑事诉讼法第154条，
就是被告未经审判证明有罪确定的时候，没有证据就不能认定犯罪，所以不可以，警察就不可以随便乱押人。对，那天押你的人是讲说哦，把他抓起来，他就根本连讲都没有讲，先就直接这样碰你一下，然后就开始要抓人了，就开始演出台了。对，然后其他人就直接就上来了，就开始强凌弱了，众暴寡了。旁边都看到警察没有把这事项先告诉我之后，我看影片也是这样，然后就跟上来，就开始演出台，大家一起一人一只手一只脚这样子，对，不管你说什么他都不理你，那他根本就不知道那个身份。警察的身份应该已经改变了，他应该是中立的。我质疑中选会的时候，这个区长或者是什么代理科长啊、代理区长还是科长，区公所的科长，我一直跟张静律师讲说是科长，他说不是，可是后来证明确实来了一个区公所的区长，警察。在甲乙双方必须要保持中立，对，不能一下子就马上归队跟中选会在一起，就一起干着当事人，是受害人。所以我说，我们台湾的警察是没有那种，我不晓得这是法学的训练还是警察的训练，告诉他，还是他读了以后就是用权力压你，来，法律全忘了，来，给你一分钟。做结论是，我说，不论是科批、或者是像我这样子的一个候选人，我在候选的时候，碰到这样子一个非法的羁押的情况，我们要怎么做？当然那时候真的是叫天不应，叫地不灵。那我在想，你要想办法。把当时的状况、要取得证据或者是录音起来、因为他没有说你当场录音是不可以的、我当天是真的是忘记开录音机、但是虽然我跟张静还在通话中，可是因为没有录下来，他也没有听得很清楚，还好我们是有影片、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就是说到底警察有没有按照 SOP 在押人、那所以你碰到这种情况之下，第一个证据是很重要的，那第二个的话，一斗爱心掏两后灾，第三个，当然你有钱，你就请律师去自诉，自诉警察，像我自诉警察、中选会，甚至一大堆的媒体，然后呢，第三个，如果没有钱，你只好提告诉我，那告诉到底成不成功，说实在还是得看证据。那所以我希望各位观众朋友能够好好的我们这一集齁讲了很多法律的一些观念你们可以反复的看那一定要记得我们台湾是一个人权保障的国家，可是这个人权你知道现在是公务人员拿他的权力来压你的时候，你只有告，你只有发声你才会把我们国家的这个违法的公务人员不是抓起来，人权的人权国家的基础透过你的提告，让这些警察会有知所警惕，会警惕，对，那好，那我啦，对，好，来，雄青啊，你在路上碰到警察，他莫名其妙要抓你。标准的 SOP 听好，第一，你要跟警察问，我到底犯了什么罪？第二，要求保留证据，调查有利证据，调查有利证据，对，你也要保留证据，相互保留证据就对了，对，第三可能不给你哦，第三我可不可以叫我的律师或是我的家人来？是，还很重要的哦。保持缄默权，不然的话他陷你疑不义，押人取供，我刚刚跟你讲就有可能要诱导他，押你到西门町派出所就是准备要押人取供，诱导一些证词对，叫你
叫你做笔录，事实上这些笔录呢，可能都是啊对你不利的，变成有效证据哦，你自己哎，自己不利的有效证据哦，哎哎，所以到警察局哈、哦，或者是在检侦查庭的时候，保持缄默，不能够乱讲，保持缄默，不会讲啊、哦，你要保持缄默，或者等你律师来。哎哦，等你的律师或等你的家人来。哎，因为看打仗的时候是看不见不打，你看不到证据，不要随便回答。哎，他叫你做笔录，你还真的做笔录了。所有哈、哦，你没有做的事情，你通通承认了，还签了笔录。是，而且你就是不能随便乱签，甚至哎，笔录你坚持不签名，他不能够压着你去签哦。嗯，你要记得，他说要继续关你。不会的啦，你签了可能就完蛋了，哎，对，不签还不见得有事、欸，对，好，那我补充到这里、啊，还有吗？啊，今仔日吼，咱这个节目先公告下，吼、哦、啊，标准的被警察吼、哦，警察要逮捕你，哦，你要让警察知道，哦，嗯，这集很重要哦，哎、很重要哦，对，我到底犯了，朋友要我到底犯了什么罪，哦。我手机什么东西拿起来就开始录、哦、保留证据、嗯哦、然后呢 到警察局以后呢，他如果要你做笔录、哎、不要随便、哎、保持缄默，不是不要随便保持缄默、哎、不保持缄默，不要随便乱答，答完之后你签了名，你就拿来就难以翻身了，被压人起供，没罪会变成有罪、哦、所以说、哦、请注意啊，这些警察、哦、是不应该随便乱抓人的，他们抓你、哦、要搞清楚状况。不过我现在也要呼吁、哦、我们国家一定要针对这些违法羁押人取供的这些警察或者是检察官、哦、要订立一个法则。对，因为他们是要先有证据、哦、然后有确实 95% 的确信才可以把你当成嫌疑犯。结果他把你压了以后，他快速的可以从你嘴巴里面讲到他可以提告你的，让他可以有抓你的业绩哦。哎，你如果真的被告成功，他搞不好，我记得他应该是有业绩的哦。那所以呢，他们为了自己，我不晓得这个是升官发财的途径，还是这是国家的公益，我觉得有时候他们真的搞不清楚。所以我一直认为说，这种违法取供，对于已经知道的法律很，我检察官跟法官也差不多嘛，他们读的法律也都应该是读得很透彻才对。可是当他们不作为，或者是他任由警察去违法作为，是不是要连带负责任？这个我们国家是应该修一个法来保障我们公民的权益。对，这些公务，这些警察。哦、这些检察官、哦、警察官呢、哦、这个压人起供那些柯文哲就给他案件，他没有告知你犯了什么罪、哦、你有抓到他的金流贪污的话你就抓他，但是你找不到啊，你这样还是给人家压人起供，对不对？嗯，那最不可取的就是你知道吗，1500万 USB、哎、到处这个证据满天飞啊，哎，这是我觉得这很不应该的，不是侦查不公开吗？为什么某些媒体会知道，然后呢，其他的媒体就顺着讲，就花了，就花了，就大家一起打，这个、就跟打你一样，最后变成真身杀人呢、欸？嗯，对不对？哦、我有所同感啊，我不是说我支持哦、谁柯P到底有没有犯罪，我不知有没有贪污，我不知道啦。可是只要这个。程序正义没有保障的时候，我们真的是要声援、他的这个、被违法羁押的这个压人起供，这个违反人权的事实。对，好，安尼咱直接吼先公告下，啊，咱乡亲吼家己吼反复看一次两次，慢慢整理出来，很重要的。对，好、哦、，OK， 好，今天到这，好 ，Thank you very much， 拜拜，嗯。